长篇玄幻小说《万古至尊》，作者太医生水。石兽在须弥山中的时候才进阶武皇，但是在界神碑内一直吸收着大地息壤的气息，原本就是王者血脉的他再次得到不断进化，现在通体散发出黄沉沉的光芒，气势逼人。广场上所有的武者同时大吃一惊，什么时候天空上竟然隐藏了一只妖兽，竟然毫无察觉。吴为也终于脸色大变了，从这威压上看来依然还未达到武皇巅峰，但妖兽有着他们无与伦比的肉身优势，自己能否战胜还是个未知数，更何况还有一名与自己不相上下的九星武皇存在。果然，在石兽身上的妖气锁定无为的时候，冰结也出手了。羽毛令箭上发出的强大的金光如同一朵花雷绽放开来，缓缓升起，虽然速度极慢，但给人的压迫感却还在石兽之上。呼，石兽猛地大吼一声，身体渐渐收缩起来，脑子和四肢都在往身体里收进去，化成一个滚圆的石球，如同流星划过长空，陨石般的坠落下来。四周的空气被冲击的不断燃烧，一条火焰之河在长空上幻灭。一群畜生！吴为咬牙怒吼道，两大高手的气息将他死死地锁定，一股前所未有的危机感涌上了心头。他将全身的气劲暴起，猛地将两人的气机锁定冲开，手中的白色棍子解封开来，幻化出一头猛兽，左手则是五指绷紧成爪，一道暗绿色的气体在掌心当中浮现而出，形成了一团能量球。复古之兽，幽冥圣爪，两股力量同时轰了出去。无为最强的一击爆发，那陨石和令箭也同时袭来，轰！三股力量在广场上空炸开，放出比烈日还要刺目的光芒，一道道的光晕朝四方扩散开，几乎目不能视。爆炸之下，朝三个方向飞射出三道光芒，石球的体积变得小了一圈，震飞的轨迹上全是碎石，但数十米之后，他将身体舒展开来，大吼一声。那一路上的碎石受到牵引，飞速地朝他凝聚过去，一块块地贴在身上，慢慢地融合到身体里，再次恢复之前的体型。下方之人全都看得浑身发冷，这种东西还怎么跟他打？几乎是不死之身了。冰结的羽毛令箭也光芒尽失，看上去就成了一块凡铁，落回到他的手中，不由皱起了眉头，直接收回戒子之内。最惨的便是无为，只看到空中一连串的血迹飘散开来，他整个人都震飞了数百米，只看到一个黑点，生死未卜。石兽大吼一声，朝着远处冲了过去。他没有多大的智慧，只知道听令行事，只要对手还没有死，就会一直战斗下去。吴为静静地浮在空中，全身疼得都要麻木，身体都好像不听自己使唤了。那强大的一击几乎震坏了他的全身经脉，此刻想要提起一丝元气运转都觉得异常的困难。但很快，石兽的滚滚威压让他几乎陷入了绝望之中。那可怕的身影越来越近，他几乎是拼尽了最后一丝气力，咆哮起来吼道：不，不要，我乃是九星武皇，你不能杀我。石兽哪里会理会这些，在所有人震惊的目光之下，他抡起砂锅般大的拳头就砸了下去。空中突然发出了一道轻微的波动，一道呵斥之声传来：孽畜，还不住手！一股力量凭空而落，石兽的拳头砸到了一半，就这样僵在了空中，整个身体都无法动弹，就好像被施展了定身术一样。冷大人，冷大人救我！无为猛地狂喜起来，看到了救命稻草，
急忙呼叫起来，还咳出了一连串的鲜血。李云霄眼皮一跳，脸色微变，凝声道：“武尊。”这两个字有如魔咒一般，让在场之人全部失了颜色，一个个震撼不已。三大佣兵团早就有协定，为了不让争斗拼到你死我活，扩散到无法挽回的程度，任何武尊强者都不得在城西出手，否则就是公然违反协定，将遭到另外两派的合力围杀。即便菜鸟佣兵团今日这般嚣张跋扈，也仅仅是派出了九星武皇以及武皇级别的妖兽而已。武尊级别的存在就如同核弹一样，是一个佣兵团最强大的底蕴，但通常也只是起到威慑的作用，根本不会有出场的机会。因为一旦武尊级别出手，很可能就是引发三大佣兵团的大战，到时候整个青歌林地都将成为一片火海废墟。那名隐藏在虚空中的武尊强者也似乎不想把事情闹大了，一道波动在无为的身侧浮现，无为的身体在波动之中渐渐地变得恍惚起来，即将消失被带走。你们这些蝼蚁渣渣，想杀老子，下辈子吧！无为狰狞的脸孔吼道：“你们这些人，我一个个全都记下了。下次再见的时候，等待着你们的将会是至高无上的武尊之怒。”这么嚣张！空中突然传来另外一道不和谐的声音，冷哼道：“既然来了，就留下吧。”在那声音传开之处，倏然出现一张白玉如葱的手掌，朝着无为的方向，一股力量扩散而去。无为四周的波动直接溃散开来，那即将消失的身影再次浮现出来，他脸色大变，骇然的惨白无比。渐渐的，那手掌的主人缓缓地从虚空当中出现，是一名中年男子，身着深紫色长袍，腰间一根月白色的窝纹带随风而动，脸上带着浅浅的微笑，凝视着无为上方的虚空。既然都出手了，何必还躲躲藏藏的？中年男子目光含笑，似乎找到了十分有趣的事情。宾杰的眼中闪过一丝诧异，惊声说道：“木吴队长。”木吴，所有人心中一凛，都是朝那中年男子望去。菜鸟佣兵团第三大队队长，传闻是某大势力的弟子，不知为何遭到师门的追杀，这才逃到了青歌林地，被好莲少皇收服。刚来的时候便是八星武皇强者，想不到果然突破到了武尊。而且木吴是菜鸟佣兵团八支小队之中十分低调的一位队长，平日里很少可以见到他的真容，而且队中的事务也极少过问，几乎整天都是在闭关修炼之中。这么多年的规矩都打破了，青歌林地真的要进入动荡了吗？所有人都是心脏猛地抽搐一下，紧张地望着长空。八荒环宇，唯我独尊。武尊之下，领域之内，他们这些武皇也好，武皇之下的渣渣就更别提了，都如同蝼蚁一般，唯有等着被宰割的份儿。在木吴的凝视之下，那方虚空之中终于发出了一道叹息之声。在水纹似的波浪当中，一名暗红色长发的男子显现出来，抬起目光凝视着木吴说道：“我不过是来把无为带走而已。”这样啊，木吴的眼中毫不掩饰的戏谑之色。“我也不过是来把无为留下而已。”无为的脸上极度的苍白起来，知道今日之事怕是麻烦大了。自己身为九星武皇，而且数次都摸到了八荒境的关卡，是极有可能在近年内突破到武尊的存在，否则团内也不会冒天下之大不韪派出武尊来救自己回去。一名武尊的存在，对于任何一个佣兵团都是极大的实力提升，甚至起到决定性的作用。
也正因为如此，对方怕是不会放过自己了。暗红色长发的男子脸上露出为难之色，皱眉说道：木武，难道你真的想引起佣兵团的大战吗？木武嗤笑道：佣兵大战？是谁先破坏了三大佣兵团的协定？如果因此而战的话，那就战吧。他最后几个字几乎蕴含了元气在内，周身的空气瞬间爆开，一股滔天的战意直冲九霄，在广场上空扩散开来，如同一方神灵降世，整个天地都在他的领域之下执掌生死。无为只觉得浑身气血都凝固起来了，慌乱道：龙大人，你一定要救我呀。暗红色长发男子怒瞪了他一眼，满脸凝重地看着木吴。他并不怕一战，怕的是这一战所衍生出来的后果。冷霄，你比我先行跨入武尊十年，也依然是一星的境界徘徊，今日便作为我踏入二星的踏脚石吧。木吴的眼中闪过一丝疯狂之色，双瞳当中尽是滔天战役带来的无比兴奋，大笑道：只要打败你，我就有信心冲破那桎梏，进阶到二星之境。冷霄的心中狂骂不已，这个疯子想要一战，原来是为了让自己晋级，难道他就丝毫不考虑后果？菜鸟佣兵团全是一群疯子。木武，你要发疯，我可不是神经病。冷霄冷哼一道：恕不奉陪了。他一扶手，身侧的无为周身泛起一阵光芒，便要同他一起消失在虚空中。木武岂会让他如此随意就走掉，大笑一声往前踏出一步，天空上传来一道巨震，有如天崩地裂之感。冷霄周身的空间突然一凝，好似浆糊一样开始变得粘稠起来。他面色大变，怒吼道：木武，别以为我怕了你，你今日真的想要一死？木吴大笑道：但求。冷霄脸色数变，终于他看了无为一眼，长长的叹息了一声。无为顿时脸色苍白，毫无血色，从冷霄的表情中他已经看到了对方的决定，疯狂的哀嚎道：冷大人，冷大人，你一定要带我走啊。